希腊神话就是今天我们看到的希腊神话吗？古希腊跟古罗马故事，它们真的就是一样吗？就像我们的《山海经》一样，它有最古老的宇宙之初的故事，有那些我们熟知的荷马的《伊利亚德》《奥德赛》的故事，但同时我们也能看到更多的后期形成的由政治社会需要而逐渐编纂的很多的神的名字就已经写在了 Linar B 的泥板上，而 Artemis 的名字被写成 Artemito， 因为我眼前看到的是一个心中充满了恐惧，但又试图不断地去改变结果，最终依然徘徊在绝望地带的一个极端的写照。而我会在思考这个故事和这个寓意，似乎它是在冲破着当时那个时代人们心中所标签化的所有的高级的一切的向往和梦想。Hello， 你们好，我是阿米，我终于回来了。在这里，我的频道中，今后我将更多的跟你们一起分享关于考古与艺术的故事。那我希望不仅仅我是故事的演绎者，更希望跟你们一起去学习，从多个角度进行思考。如果你也对这个话题感兴趣的话，记得关注我，跟我一起走到过去的过去，去听那里的故事。第一个序列的主题选曲中呢，我将选取我的研究领域时间跨度之外的，也是我最不擅长的古希腊神话这一部分。那我希望在一同学习和思考的过程中，有一些新的思考和认识。开始之初呢，我希望我们在古希腊神话有3个共识性的认识：古希腊的起源的问题。希腊神话就是今天我们看到的希腊神话吗？古希腊跟古罗马故事，它们真的就是一样吗？在我看来，它更像我们的《山海经》一样，经过口述、诗歌一样的传送，最终在几何时期才编写成文。但是在此之前，米诺厄和迈锡尼的歌者们都将它传送在整个希腊的大地上。从考古的证据来说，在米诺厄时期，我们可以看到最早的神话莫过于米诺陶牛和迷宫的故事。伊文斯也是因为这个故事找到了现在著名的克伦索斯皇宫遗址。那在迈锡尼时期就更加的丰富了，除了少数我们能够看到证据关于祭祀的一些 temple sanctuary 以外呢，还有很多的神的名字就已经写在了 Linar B 的泥板上。波塞冬在泥板上被写为 Poseidon，而 Artemis 的名字被写成 Artemito 或者是 Artemiti。我们熟悉的酒神，它被写成了 Dionysos Athena 呢？如果我们非要去究竟古希腊神话它的起源到底在哪儿？在我的视角看来，我觉得它是一个逐渐的跟随着人们社会经济文化需求而不断进步增加的这样的一个作品。它不像我们的《周易》《易经》，它是有明确的记载，由周文王在特定的时间内写下来并完成公布于世。但是古希腊神话呢，它就像我们的《山海经》一样，它有最古老的宇宙之初的故事，有那些我们熟知的荷马的《伊利亚德》《奥德赛》的故事，但同时我们也能看到更多的后期形成的由政治社会需要而逐渐编纂的关于英雄的故事。但是这里从考古的证据上可以确定的是，很多古老一代的神呢，在青铜器时期就已经确定被祭祀和崇拜了。我们现在探讨的古希腊神话就真的是古希腊神话这个带书名号的吗？答案当然是 no， 不完全是。大多数我们现在能够看到和读取到的信息关于古希腊神话的，它都是根据读者的需求，或者说方便我们读者的理解而整理出来的这样的一套相对清晰完整没有矛盾的一个故事集。这就意味着将要砍去很多带有矛盾的冲突的搞不清楚的部分作为这样的一个牺牲。所以我的教授会说， Greek or pro-Greek mythology is totally mess。 但是在今天我们市面上能够看到的最主要的2个思路的展现古希腊神话呢，第一个就是由18世纪末19世纪初德国的作家兼出版商施瓦布他的作品，他主要是塑造了一个非常完整且清晰的神的族谱。当然了，这里他一定是取其需要去完成的这个神的谱系，而我们看到大部分的谱系都是由他去传到我们的视野中的。同时他的故事中更加塑造于以每个英雄或者每个神为主体去展开的故事。那第2个思路呢，就是由英国擅长写罗马历史的非小说作家菲利普他撰写的从古希腊和古罗马2个神话视角中去写的神话故事。当然他自己也在序中提到说，关于那些混乱的比如谁是谁的亲生父母的问题呢，他就选择了根据他的上下文更加顺滑方便的方式。那
那这就引发了我们第三个共识：古希腊神话和古罗马神话真的完全是一样的吗？答案肯定是不是啊！相信很多小伙伴都知道，首先最大的不同就是名字。当然，除此之外，它还有一些具体的，比如说关于神的诞生啊、相处啊，以及他们之间矛盾的细节的故事也是有不同的。但是可以肯定的是，古罗马神话它是对古希腊神话有一定的统一性和继承性，但是它也有它自己的想象和需求。我接下来将阐述的古希腊神话呢，会遵循这2条主要的脉络，但同时我会参照更多的原始资料，比如说 Hesiod、荷马的《伊利亚德》《奥德赛》，还有一些祈祷诗之类的原始资料，还会参照我专业上考古学的证据和艺术上的一些表现，共同跟大家阐述一个我的视角中的古希腊神话。而你们喜欢或者愿意相信哪一种版本，就交给你们去选择和思考。好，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到宇宙之初的故事。在那个时间都尚不存在的空间中，最初形成的4个相对有秩序的神，分别是 Eros 爱神、盖亚大地女神、Tartarus 还有 Erebus。在4位原始神中呢， Eros 是最强大、最具影响力的一位，并且也是他幻想着其他的诸多的神。最先受到 Eros 幻想的大地女神盖亚，她擎起了奥林波斯山白雪皑皑的山峰，而 Tartarus 却深埋在大地之中。那 Hesiod 对这一段时间是这样描述的：大地女神啊，她无需经过爱的甜蜜结合，盖亚就生下了天空之神 Uranos。在这个 chaos 中，还诞生了 Erebus 和 Net， 而 Net 在爱神的帮助下，也诞生了他的子嗣们。自此 Eros 就代表着爱和整个宇宙的生殖法则，而那个我们熟知的丘比特就是罗马神话中的 Eros。卡拉瓦乔在1602年所描绘的爱神的圣女，就是在表现着这样的一位爱神。似乎他是在冲破着当时那个时代人们心中所标签化的所有的高级的一切的向往和梦想。画中Eros 脚下那个被踢翻的乐器乐谱，代表着娱乐、欢乐，而代表着胜利和荣耀的月桂王冠，还有代表着权力的盔甲，都在这个爱战胜一切的面前不值一提。不知卡拉瓦乔当年创作这幅油画的时候，是否心中也是想借着爱神的名义，告诫那些当时迷途的人们，那些我们现实创造的所有认为高级的标签化的追求，在爱的面前一文不值。而自此呢，第一个宇宙的秩序根基逐渐形成，但 chaos 并未终结。世界打开了盖亚和他的儿子 Uranos 的血系家族和故事。盖亚作为大地女神，在神的属性中，这一代表了她的神性；而在我们今天的生活中，这一依然保留着它原本的含义。我们对地理学术的研究就变成了 geography， 那似乎是在研究着盖亚骨骼的学科 geology 的地质学。而我们人类在辛勤的劳作中，发现了这个神奇的学科 geometry， 然后那个耕地的农民也从 Georgos变成了那个著名的 George。 不知道 Georgia 是不是就是某一个富裕的农民的属地呢？而 Uranos 也成了我们今天天王星的名字。自此，盖亚和 Uranos 就一起开始生下了一群提坦神。而提坦呢，它还是我们最坚韧的金属钛的名字，还有那个最凄惨又著名的爱情故事泰坦尼克号。也在盖亚和 Uranos 结合生下的这些孩子们中呢，有的独眼，有的巨大，有的有100个手臂。在神谱中这样记载了这些怪物：这些形态奇特的有100只手臂的 Ikatoncheires 和独眼的 Cyclops 被他们的父亲 Uranos 关在了地球上的一个秘密的地方，而其他的相对正常的提坦神便逐渐的融入到了正在建设中的宇宙秩序之中。比如我们非常熟知的 Acheros 河神，它就化身成了一条奔流于整个世界之河。盖亚作为母亲，当然不满 Uranos 对他们的孩子长期以来所做出的这样的行为，所以时间的诞生就是这位母亲在拯救自己的孩子的第一次行动。时间之神 Chronos， 而这个词今天在希腊语中仍然是时间的意思。在他一诞生的时候，他就用母亲早已准备好的镰刀阉割了睡觉中的父亲，并将其扔入大海。而此时此刻，大海中就诞生了那一位我们朗朗上口的女神 Aphrodite。
波提切利陈列在意大利乌菲兹博物馆里著名的油画《维纳斯的诞生》，就是在描绘这一瞬间，这个女神诞生于大海。Hesiod 是这样描绘这一瞬间的：白色的泡沫在周围蔓延开来，里面长出了一个少女。她先是靠近了神圣的 Sicily， 而这也是今天希腊的一个岛。然后她来到了被海水围绕的塞浦路斯。然而，在《伊利亚德》中，阿弗洛狄忒的父亲却被描述成宙斯。他被命名为 Aphrodite 是因为他从泡沫 Aphros 中诞生，这个词就是泡沫的意思。他的诞生伴随着爱神和夜神的孩子欲望之神，因此 Hesiod 说，他少女的窃窃私语和满面笑容，并伴随着甜蜜、爱情和优雅的欺骗。自此，众神们都在忙碌着诞生神和怪，而在此期间，另外一个自然法则也随之诞生，它的名字叫 Neoprotomos。虽然这个命名是采取了后世的一个故事，以嗜杀成性的阿卡琉斯之子最终也得到惨死的下场而命名，但这个法则的运行是从 Chronos 阉割了他的父亲并篡位，就在自然中开始运作了。它的核心含义就是伤人者必将得到同样的结果。所以在 Chronos 继位的那一天，他心里就深深埋下了这样的担心。他知道早晚有一天他也会得到同样的下场。Chronos 在罗马人的神话中，他被命名为 Saturn， 而你知道吗？ Saturday 就是在那个时候的那一天，用来祭祀 Saturn 的那一天。此后 Chronos 娶了他的姐姐瑞亚，在瑞亚生下第一个孩子开始，他便将他们的孩子吞入腹中，以逃避这个他能想到的不好的结果。那么每生一个孩子，他就吃掉一个孩子。而鲁本斯1636年所描绘的油画 Saturn 就是在描绘这一故事的画面。画面中的 Chronos 手中的镰刀，正是代表着他时间和农业之神的身份。而画中的幼儿虽然有恐惧之意，但整体看来并没有太多的压抑之气。发力的肌肉似乎也表达了他心中的那一份紧张，而远方的3颗星似乎在暗示着一切都还有希望。而同一主题在另一画家手下却变得无比的血腥黑暗，他就是弗朗西斯·高雅。他也描绘了这一主题，但在这一幅画中，竟是深深地表达了一份恐惧和血腥。漆黑一片的宇宙背景，浓郁、焦灼、无光、狰狞、惊恐、警惕的神情流淌在他每一根毛发和皮肤的毛孔中，近乎疯狂。10年前我第一次看到这幅画的时候，心中的恐惧和害怕油然而生。那巨大的身体挤在一个看似很小的空间中，那份压缩感与他手指深陷入皮肤接近疯狂的矛盾冲突感撑散了他所有的眉毛，涣散到无法聚焦的眼神又满是恐惧到极致的怕，与那用成人身体描绘的儿童形成了如此大的反差。他似乎在讲述着强即是弱，弱即是强。如今我再读这个故事，再看这幅画，我竟也不觉得害怕了，因为我眼前看到的是一个心中充满了恐惧，但又试图不断地去改变结果，最终依然徘徊在绝望地带的一个极端的写照。而我会在思考这个故事和这个寓意。也许今天的我们不需要再面对 Chronos 当年面对自然法则的那样的恐惧，但是徘徊在对抗结果的逃避和试图改变的行径中所带来的无比恐惧和紧张时的我们，我相信每个人都有遇到过。但如果这时我们愿意给自己多一个选择，不去对抗，不去逃避，接受这样的结果，在结果没有到来之前做一切我们能做的事情，是否就不会像 Chronos 当年一样不断地吞噬他们的孩子，试图逃避结果？但就是这样的行为终于惹怒了他的妻子，他的妻子决定独自偷偷地生下他们最小的孩子，也就是我们知道的著名的宙斯。而当然结果一定是宙斯打败了他的父亲，并将他和其他的怪物们一起圈禁在了那个叫 Tartarus 的阴沉的地带。今天如果是你是 Chronos， 你会选择怎么做呢？而瑞亚又是如何同他们的母亲盖亚一起，用一场完美的计谋，在克里特岛上偷偷地诞下了宙斯，并将其抚养成人呢？